嗨，我是奈菲斯，我开了一个咖啡店。我大学是学金融的，做柜台。想了一下，也不是自己想要的人生。世界这么大，我想去看看，就去上海找一个专业去治愈自己，所以选择了做咖啡、做蛋糕。这是原味芝士蛋糕，巧克力芝士。看这张照片是当时在上海永康路咖啡一条街被人抓拍了，然后现在成为了我们的 logo。我觉得我在上海就是度过了一个3年这种非常松弛、非常 chill 的那种生活方式。店里的这些桌子啊、椅子、家具都是从二手市场淘过来的，这所有的木质上面都会有一些纹路是大自然给予的。挂上去的盘子摆设都是从法国的跳蚤市场淘过来的。这个呢是我爷爷的，我非常喜欢这个收音机。可是我为什么要从上海回来呢？我觉得上海这个城市离大自然太远了，所以我把上海的风格带回了新疆，而我自己回到了大自然。等等，为什么是周二？因为一家面包店是周一休息，另一家咖啡店是周3休息，所以这样方便我们互相去对方的店里吃好吃的。即便是忙碌了一周，我也可以在家乡的大自然中治愈自己。真实、温暖、清透，无比舒适。与好友共饮一杯，欢笑声回荡山间。我实在想不出还有什么比这更美好的事情了。Nice to meet you.